欢迎回到新台湾星光大道。再过这个十几分钟哦，这个陈水扁这个世纪洗钱案呢，就要侦结公告的这个记者会要举行。刚才我们了解的部分内容，就是没有具体求刑，但是用了几乎是跟具体求刑一样的这个字句处理扁家人的相关罪行哦。陈道怎么看？大家都晓得，我是一向很挺那个特侦组的啊。比如说97%的时间，大家骂他的时候，我还是挺他。但没想到特侦组到了最后一天呢、啊，还要为这个伤脑筋。那我觉得他有他的苦衷了。那刚刚这个友华说阿扁哈是要具体求刑，那其他小孩子就可以不必。我的想法倒是反过来，我就对特侦组来讲，陈志忠七年，最重就七年，这有什么困难？我觉得困难在阿扁了、啊，因为阿扁这个部分哈、啊，就是说没有死刑。那无期徒刑又讲不出口，那讲不出口的有期徒刑呢？你想想叶圣茂10年，你想想吴成典被囚刑15年，这个空间非常窄啊！你这个空间窄到说哈，你不选30没办法。哎，对，因为他是前元首，然后又犯刑重大，然后事后又不知悔改，但是空间太小了。但是讲无期徒刑哈，跟最严厉之刑，其实这个是可以划等号的。我希望这些胜利的支持者不要扩充解释，最严厉之刑哈不会死。不会死哈，绝对不会死，所以不要乱讲。因为这四行罪拢无死刑啊。对，但是它跟无期徒刑是等号的，是等号。只是无期徒刑难听，听起来感够啊，最严厉之刑听起来那就卡后天啊，卡后天啊。只是这样，你又把它说破，只是这样，又说等于。不，这个就是文字游戏。所以如果这是陈聪明介入的话，我觉得这样的玩法我也可以谅解。我不太同意哈，我觉得你是。特侦组这些检察官是国家的公诉人，你要表达你一个态度。最严厉之刑还不行？不行，这不够，因为你法律用语就是法律用语，不要用这些形容词。你说囚处可能当初有一些争议，说是不是30年囚刑30年，还有人一派人要求囚处无期徒刑，大家会认为30年跟无期徒刑跟法官有什么关系？法官当然有关系啊。法官这样说，认为说我认识用法，应该求处无期徒刑。那你检察官是求刑是30年，那我这个判决书写出来以后，我被人家骂死了。所以说中国人呢，有一种乡愿的思想。我回想一下，我过去年轻时候刚出来的时候写那个移送书，我们移送书里面有一栏是对本案被告之意见。我看到有一个案子啊，又卖官。又收贿很严重，恶性重大。我说请除求处什么什么什么刑，被我师父把他杠掉了。说你写这些东西干什么？不必写这些东西了。那哪些人呢？坦白招供了，你就说请求就是写好话就对了啦。就是这个样。写好话不能写坏话。所以我是认为哈，你这个态度要讲出来，不能用含糊笼统的一个形容词在那边开了一张空白支票给法官，让法官来做坏人吗？这个我不太同意了哈。我来做个比较哈，这几天美国伊利诺州的州长被 FBI 立即逮捕哈，你看奥巴马态度，叫俩他马上切割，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这是美国社会哈，美国社会是神到了住久了，他的确是以法理情了，在东方只有新加坡人比较把法放第一位了哈，香港台湾其实大部分是把情放第一位哈，那这一次我觉得会用这个最严厉量刑。应该是来自陈聪明的介入哈，我刚透露了嘛，因为本来是特侦组要写无期徒刑，但是可能陈聪明压下去了，所以才有爆料跑出来哈。那因为在政论节目一爆料又打回去，所以还是用最严厉量刑哈。这显示哈，其实陈聪明我没有跟他见过面了哈，但是我曾经问过吕秀莲了，我问吕秀莲说，在红三军期间，整个社会要你站出来。你为什么不站出来？他说我是阿扁提名2次副总统，我怎么站出来？第二，那才惊悚。他说如果我讲出不利阿扁的话，我做总统，我马上被暗杀。他说他马上被暗杀了哈，这个很有趣的一个例子。会不会想太多？对不对？这个暗杀是确有其事哦。我觉得他有情资就是。当然是他知道说也出歹计哈。你看像姚嘉文呐、或罗龙光啦、在那个十月十到北所去，其实那就是把情况第一位了。那这台湾社会嘛，所以在这里面用最严厉量刑，其实是陈聪明，他觉得我是被陈水扁提名的，那我坐这位置，如果我要写无期徒刑，那阿拜都台湾人都得换绿，我在那边坐了，我他就考虑，因为他这种人很作为，就想说，我哪一天要退休啊，我可能要到哪个地方去？你看，还柯建铭点为妈熊的来，所以我想，这就是我们社会还是把情况第一位，
跟美国社会的法放第一位，我觉得我们还有很大的改善空间。我是建议哈，本来是主张要具体求刑的，因为我觉得社会有这个期待，而这个检察官讲出来这个刑度是有具体教化的作用。那现在我觉得我还是认为这个是文字游戏啊，我必须在这里讲为什么我们的意见有不一样呢？这个跟英文跟中文的差别，因为哈，如果是以英文的文法来讲，最严厉之刑就是无期徒刑，没有选择。比如说我说你是最漂亮的女人，你就只有一个，没有第二个可以比你更漂亮哦。但是如果有一个以上的话，在英文就讲 one of the most beautiful women。哦，那就是最严厉的徒刑之一，这有问题就对了。对，所以哈，30年、20年有期徒刑都不是最严厉之刑，最严厉之刑理论上、逻辑上，学法的人你应该知道。在这个刑度里头就是无期徒刑，大家这不要玩文字游戏，只是陈聪明觉得这样比较好过，也许是他了，也许不是他，等一下他又否认了。好，那但是呢，我觉得全国不管蓝绿啦，是观感上就不很难刺激啦，不很难冲击，这个对社会的冲击度稍微少一点，但这个少多少呢？我觉得只有少1%，甚至不超过2%。嗯，因为沈大佬对我的指教哈，那我必须这样讲哈，那我就把事实列了出来。第一个，刘兆玄也好，谢长廷也好，当年为了追查汪传甫，还有像追查扁家的钱等这一些，他给瑞士联邦检察署告知，好，这些这些刑责没有死刑的问题，就是说台湾不会处以死刑。要这个你要给那个瑞士保证，不然的话瑞士资料不那个不会给你。那第二个贪污治罪条例，他们人权的考虑啊，贪污治罪条例也没有死刑。那第三个真正讲，叫做处以极刑，好，跟严厉之刑量刑不一样。处以哈极刑就是枪决嘛，就是枪毙的意思。这四个罪里头就没有枪毙，也可以打针啊，也没有了。你不要乱讲。没有，我们台湾讲处以极刑不等于枪毙。不，我们台湾处以极刑就是死啦。啊，对嘛，就是死刑啦。好。就是死刑，但是死刑完全不在这四个罪名里头，不可能发生的，对，不可能发生的。所以就是说，请泛绿的朋友不要误解，说严厉之刑量刑哈，我跟你讲，一定会有人掰嘛，说阿扁应该怎么样，如何如何如何，他们泛蓝的希望怎么样怎么样，因为这个我刚刚讲过，三个都不存在，但是我反对陈聪明。那我反对的陈聪明就是说，你不要用这，就是说这点呢，我跟沈大佬一样，就是说你不要玩弄文字游戏，是玩弄的了啊，也可以理解啊，对，但是他接受了，是已经玩弄了吧？但是如果特侦组接受，那就没有爆料的问题嘛。那我们礼拜一就在那边白讲了嘛。那可能8个人里头有1个人不接受，7个人接受了、啊。不，至少那我猜对了嘛。我说。最多陈水扁加一个吴淑珍，那其他人不会量刑吗？你没猜对啊！啊，对了，你还是没完全猜错啊！啊，没有，我说最多阿扁加吴淑珍嘛。不，现在是陈志忠有要求他是7年，7年，那其他都没有。但是呢，吴淑珍跟阿扁为什么没有？儿子有，那请问他父母亲的罪行比他儿子轻吗？不是这样，不是这样，小孩容易处理，这两个大人不好处理。我讲一下吧，我真的拜托大家了。刚刚舒淇说不要让法官当坏人哦，我这个话我听不下去，这跟法官好人坏人没有关系啊，这个好不要在求刑这边在做文章了。我同意沈大佬讲那个是有一点点教化的作用，一点点。可是你用这种字眼呢，什么最严厉之刑，刚刚各位前辈都分析很清楚。会误会，什么叫最严厉刑之刑？我怎么不会了？现在不会，我们现在讲得很清楚了。我们问沈大佬，你从call in观众朋友的反应就知道说，说我们讲的有嘴公话不话，他们还是听不太懂。我都不用讲那个从重量刑，我们一般的判决书、起诉书就这样，就是哦，请从重量刑。我说请依法判决，按的话嘛，没有必要讲有没有。刚刚脏话的进赏哈，立功被棒炮啊哈，拜托你卖吧。阿扁收押的时候也有人放鞭炮，今天起诉又有人要放鞭炮，何苦呢？我倒是提醒扁办哦。不要忘了阿扁的这个训示哈，一副起诉哈，要跟马拼总统哈，那待会要宣布一下，哈，那这样的话，蔡英文也比较好，顺便一起回应了。那我真的希望说这个，你说陈唐山帮陈水扁宣布对不对？对啊，扁办啊，还是郑文龙帮陈水扁宣布也都可以。你说起诉啊，待会就起诉了，待会就可以宣布了哈。好，我们先进一下广告。